女人在法庭上举止怪异，她不断用小指有节奏地敲着脸蛋，期待着法庭上男人的回应。然而男人始终一副呆滞的表情。女人没有放弃，继续尝试。只见男人的眼睛开始有节奏地眨眼，女人露出了满意的笑容，立马拿出本子记下了男人发来的信息。按照男人的指示，女人来到了一堵大墙，从左到右第37块砖。只见女人的小手轻轻一按，一堵大墙缓缓地升起，映入眼帘的是一辆超级跑车。女人叫萨拉，她驾车来到了一个37公里的地标，突然身体缓缓升起，并开启了一扇门。萨拉驾车进入基地，输入男人告知的密码4321。只见墙体内划出一道暗格，里面铺满了大量的 money。萨拉把包包装满，随后拿了一瓶黄色试管和一瓶绿色试管，然后来到了司法部长的办公室。萨拉只是稍稍施展了一下妩媚，那部长的小心脏都快跳出来了，舔狗的本性显露无遗。部长表示，只要萨拉肯嫁给他，愿意为他做任何事儿。萨拉拿起桌上的报纸，只要你能帮我见见监狱里的这个男人，就答应嫁给你。部长很是疑惑，他可是身背108条命案的恶魔德伯利克。萨拉装出一副非常期待的样子。如果你没有这个权利，那就算了。拿上包包转身就走。部长见煮飞的鸭子要走了，连忙点头应下了萨拉，但必须在部长的陪同下一起。二人来到了监狱，恶魔德克被带了出来，三人在房间内聊了半个小时。萨拉满意的和部长离开了监狱。清晨，德克神情呆滞的被押上了断头台，面部没有任何的表情。一旁的探长总觉得哪里不对劲儿，脑海里突然浮现出德克家中找到的那些人皮面具。探长大喊不妙，刚要上前阻止，然而已经晚了。探长连忙上前查看，被处决的人果然不是德克，而是司法部长。德克要让全世界都知道他已经被处决了，可还是被探长识破。探长马上吩咐手下将计就计，对外界公布德克已被处决，召集所有警力，在暗地里对其进行围捕。男人自制出一把3叉钻头，随着钻头的慢慢转动，一把窃取银行金库的工具做好了。男人来到了金库的下水道，用3叉钻头在墙面破了一个大洞，钻头自带感应系统，即将触碰到报警铁网自动停止。小心翼翼地将墙体取出，铁丝网展现在男人眼前，再用事先准备好的金属导管，谨慎又谨慎地穿过铁丝网，金属管延伸到金库的铁锁。男人勾动了扳机，只见铁锁上被滴入了几滴强酸，铁锁瞬间就被腐蚀穿孔，随后一把拧开了蓄水池的阀门，湍急的水流立刻淹没了铁丝网，随即触发了警报网。安保人员立刻查看监控，发现地下金库大量漏水，误以为是漏水导致的警报，随即关掉了警报系统，然后打电话给银行经理，因为只有他才有打开金库大门的钥匙。而这一切都在德克的掌握之中。昨天的德克还在监狱之中，部长带着萨拉会见了他。萨拉趁其不备，将那瓶绿色的液体扎在了部长的后腰，部长瞬间无力瘫倒在地上。他不仅能让人浑身无力，还能使其说出全部实话。随后部长道出了常年勒索财宝的藏匿地点。萨拉再将黄色药水注射到部长大腿，它可以让人在48小时之内呆如傻狗。随后德克戴上了部长的人皮面具，在部长的办公室拿到了他的资料后，潇洒淡然地离开。随后一名贵妇优雅地来到地下金库，想将几箱子的名画存放在这里。经理为了让客户相信这里的安全性，将金库的所有结构告知贵妇。地下金库四面都是巨大的钢结构，墙壁内部还装有细密的铁丝警报系统，就连一只蚊子也飞不进去。贵妇表示非常满意。随后经理为贵妇挑选了一个保险箱，二人一起转动了钥匙，将名画存入了保险箱内。而在海边的一处酒店房间内，一对孤男寡女正在密谋，今晚就要对这个金库动手。女人一把撕掉了脸上的面具，一位极致的美女出现在眼前，她就是男人刚刚派去侦查金库情况的萨拉。得知了金库下班后只留有2名警卫，二人决定今晚就动手。此时萨拉放在金库名画的箱子启动，2道激光射出高温并慢慢的旋转，成功将内部的钢结构融化。德克也取下了外墙的钢结构，打开了蓄水阀，身穿潜水服等待着被大水吞没。正在赶来金库的经理被德克远程遥控设备切断了大树，拦住了经理的去路。很快水位慢慢淹没了整座金库，安保系统彻底短路。随着最后一道障碍被清除，德克一猛子潜入了水中，3笔长的大剪子剪开了铁丝网，游进了金库之中。此时的萨拉正在家中静候佳音。很快德克找到了部长的保险箱，打开了保险箱，里面全是奇珍异宝。然而就在此时，探长带着所有警力赶到了金库，他不仅封锁了所有的出口，就连各个检修口也不能放过。此时萨拉驱车来到了现场，本打算利用美色进去接应德克，可不料守卫却认出了他。
萨拉噗噗两镖放倒了守卫，他悄悄潜入德克进出的检修口，这里也有2名守卫，同样的方式，同样的动作，放倒了守卫。此时的探长发现手下没了回应，飞奔到检修口查看。此时德克正在检修口探出了身子，一记小李飞刀放倒了看守，刚想跳入大海撤离，可被探长一枪击中了肩膀。就在探长以为这一切都结束时，萨拉从水中钻出，一船桨将探长击倒。德克捡起地上的长枪，告知探长自己杀的都是黑心丑恶之人，盗取的都是不义之财，除暴安良，替天行道。随后把枪丢进了海里，坐上快艇，2人扬长而去。几天后，2人在私人游艇上舒适的晒着日光浴。德克送给了萨拉一枚价值连城的粉色钻石，然而却被萨拉随手丢进了海里。Sta bene con me. Rappresentavo il mio passato. Adesso è te.